较真黑屏甲方看不懂的朋友，看看布拉德皮特最新电影 F1的预告片这一段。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一镜，这是第492期。还记得我在459期讲了一期黑场的剪辑技巧，评论区呢有很多可爱的小伙伴说甲方看不懂。那这次呢，你就把这条预告片的黑场剪辑甩给你的甲方看。这个片段呢是在整个预告片的片尾啊，我们先看一下这一段。Giving you an open seat in Formula One, the only place you could say, if you win, you are the absolute best in the world. 这段呢，它出现黑场的时候呢，是利用钢琴的单点和心跳声来辅助黑场的节奏。One, the only place you could say, if you win. 而且呢，后面随着黑场的速度略有增加呢，我把心跳的速度呢也加速到了将近150%，为了迎合逐渐加快的黑场和逐渐增强的节奏感。If you win, you are the absolute best. 最后呢，记得加一个上升音效来结束整个黑场剪辑的收尾。黑场剪辑呢，它这种剪辑手法其实本质上就是通过打断本身短片的节奏，然后通过插入黑场来搭配一些音效，起到一种增加短片节奏感和增加那种临场感的作用。那黑场剪辑在这个短片里面的应用呢，说白了就是把看赛车的人变成开赛车的人就是有这种感觉达到了就可以了。在一系列黑场结束之后呢，一般短片的末尾会增加一个长时间的黑场这个地方短片原片呢，它是用了一句旁白，然后突然赛车引擎声响起带到了另外一个场景和画面。 Best in the world. 所以呢，这个短片的剪辑技巧除了前面的一系列黑场的剪辑，还有这个地方就是黑场结束之后 In the world. 来一个旁白，就可以很好的连接后面你想表达启示的这么一个场景画面非常的好用。 OK， 那这一期每日一镜的这个工程文件呢，我已经更新进了咱们的音效课程，记得去感受。